很多经典里讲，你本来是佛，你本自具足，可是为什么你现在感受不到呢？因为你还没有把自己洗干净。我们在这个贪嗔痴慢疑的世界里已经混了好多年了，多少年呢？不能以几十年来做单位，几千几万这样的数字来做单位。你可能觉得我在胡扯，如果你有看到前世今生那本书的1、2册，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了。有很多内在的老灵魂，真的是已经兜兜转转在这里上万年都没有出去，被什么困在这里？被业力。什么是业力？你可以理解为一个意识，就有的意识，还有叠加的意识。这是一个有债的世界，我们在这里的债没有还完，并且我们没有跳脱出从前的意识，我们还有那样的纠缠，所以我们出不去。我们在这个纠缠里面一直在降降升升，不能够保持自己的能量，支撑着我们跳出这个世界。这就是我们痛苦的原因。一个大修行者，贪嗔痴慢疑这些什么心都没有了，他是不是就可以规避很多的灾难呢？我们人的很多灾难都是由过大的贪婪，不知道知止，没有知止的智慧造成的。很多读者不知道贪嗔痴慢疑是什么意思。贪嗔痴慢疑就是佛学里面的五毒。这五毒把人的所有烦恼和痛苦都说出来了。贪就是贪心的意思，贪财、贪色、贪名利都是贪，贪吃、贪玩、贪爱，贪生怕死也是贪，对外界有掌控欲，有索取心，有高期待都叫贪。嗔就是生气和愤怒的意思，你对人事物有愤怒，有仇恨，有不满心，有怪罪，都叫嗔。嗔会让一个人活得很苦，别人比我们好了，我们不知道随喜，就知道嗔恨，就知道嫉妒。嗔恨有时候是一种无能的表现，会让我们进入地狱般的感觉。痴这个词有2个意思，一个是不聪慧迟钝的意思，就是愚昧目光短浅；另一个是有瘾的意思，就是痴迷痴想，这些都叫痴。慢指的是傲慢轻慢，懒散无礼，不敬怠慢，这些都叫慢。取得一点成就目中无人了，天下没有谁是自己的对手了，就是这种傲慢心就起来了。疑就是多疑，猜疑、怀疑，就是对什么都不相信。修行上来讲叫没有信根。贪嗔痴慢疑这5项叫做佛学里面的五毒。五毒使得人们障蔽，因此迷失迷乱，看不到本性本心。修行就是去障碍明心见性的过程。五毒把人所有的欲望、烦恼都说清楚了。为什么说佛学是伟大的哲学？是因为佛学里面都是解脱之法，在非常客观的层面帮助我们看到烦恼的根源，帮助我们去完善自己，同时帮助我们看到更多世界之外的东西。没有什么烦恼是佛学里面没有讲清楚的，没有什么烦恼和痛苦是佛学里面的智慧不能帮你解决的。
知道这五毒里面哪个业障最大吗？就是你疑重的人不相信一切，怀疑一切，这样的人是最难有信仰的，最难驯服自己。贪嗔痴慢疑是一切痛苦和烦恼的根源。一个人的身体会有疾病，也是因为心性的问题。心性的贪嗔痴慢疑必然会造就不同部位的淤堵和损坏。佛法里面的十善业道，还有传统文化里面的仁义礼智信，这些东西把病因、病源、病果、病报还有治病的方法都说出来了。这个世界没有救世主，想要远离痛苦，只有自救，要自省自律，要自己去放下欲望习气，才能救自己，才能离病苦。贪嗔痴慢疑衍生的一切精神痛苦和生理痛苦如何自救？那就是仁义礼智信。所以德是道的体现。一个人有病痛，是因为有病因还有病源。所谓消业，就是把因和缘都转化掉。贪嗔痴慢疑就是病源，所以佛学里面叫熄灭贪嗔痴。勤修戒定慧都是非常客观的规律。举个例子，一个女人天天想着占有老公，所以就索取，就掌控，就多疑。大家觉得这样的女人痛不痛苦？其实是非常痛苦的。她不安静，她会恐惧失去，她在拼命索取，她想要占有别人，这些都是痛苦的根源。她这个样子，别人是不可能真正爱着她的。没有人会喜欢紧绷着的人，没有人会喜欢爱索取、爱掌控的人，没有人会真正爱上一个内心没有力量的人。每个人都是希望被理解、被包容的，每个人都是想要自由的。所以一个自身欲望重的人，不仅自己痛苦，会让对方也痛苦。最后的结果就是，这个女人不仅会失去自己，也会失去别人。但只要她一转念，懂得把生命当作体验，把我们跟外界所有人、所有的相处当作体验，而不是占有，那就能放松下来，就能放下，欲望就会完全不一样。不仅他自己能安定，而且别人对他也会更爱重，因为他有了清晰的自我，他有了生命力量。女性贪占男性，贪图爱欲，和男性贪名贪利，其实都是一样的。欲望越重就越动荡，或许看起来能得到一些东西，但实际是失去的更多。我们做人的所有痛苦和烦恼，都是来源于贪嗔痴慢疑。但是有一句话我重点分享给大家，那就是烦恼即菩提。每一个痛苦的背面都代表着需要打开的智慧。只要我们能够转过来，能够看到自己，能够放松自己，那么你之前的欲望有多深，你后面的慈悲就有多深。你之前的嗔痴是有多重，你后面的领悟就会有多么深刻。不要排斥自己的欲望，要学会运用自己的欲望，在欲望里面得到成长。每个人的成长都像是酿酒，那些欲望往往是我们成长路上必不可少的酒品。
这贪嗔痴慢疑大概就是这几个意思。有缘人，看看你的身上有没有这五毒，但凡你有一样，你从这个世界里都出不去。所以我们会被遮蔽，在这里被这样的五毒所污染。我们可能清醒吗？我认为每一个人都是有任务来到这里的。这个世界确实不太长久，但是我们既然来了，我们一定是带着足够的信心来到这里的。我们要珍惜我们现在身边跟我们相遇的这些缘分，他们是来帮助我们的，帮助我们改掉我们身上的习气。你记住，人会出错，上天永远都不会出错，因果永远不会出错，这就是宇宙法则。你遇到的所有事都是精心为你安排，一丝一毫都不带冤枉你的。所以请你珍惜你现在身边的这些人对你的提醒，你看看他们对你的小考验。他们有时候会扮演黑天使来考验你的内心，你是否真的会起贪念、嗔念、恨念？你是否真的纯净？如果你足够纯净，你醒了，你会带着慈悲和感恩去看见他们。请你记住一句话，五毒处处作祟，你要时刻觉察它是五种心，被称为五毒，就是因为它的危害太大了，它时时刻刻都会冒出来，在你不经意间它就冒出来。你的一个眼神，一句话，一个动作，就能体现出来贪嗔痴慢疑。可能你修行了很多年之后，五毒还会冒出来。有缘人，如果你还在为生活中所发生的所有事情内耗、憎恨、纠结、迷茫、怀疑，那么我强烈建议你看完这个影片，如果你能耐心看到最后，你就能从不幸福的牢笼中走出来，从此过上不焦心、不操心的幸福人生。所以请放下手头的事，仔细的聆听。那么想要摆脱五毒，首先我们就要知道这五毒是怎么来的，就是这五种心它是从哪来的。第一，它是从这个社会奖罚制度和集体价值观念里面培养出来的，就是这个社会制度和这个大众的观念，它让每个人多多少少都滋生了这五毒。有的人他受这个社会制度和集体观念影响比较小，他内心五毒没那么强盛，但大部分人都被这个社会制度和激励观念给浸染了，五毒表现得非常明显。你想想是不是？那社会奖罚制度怎么滋生的？因为这是个商品经济、资本主义经济、市场经济，它让你买东西，它是一定要激发你的贪欲的，对不对？车的广告、房子的广告、化妆品的广告、包的广告，衣食住行，你见到的所有的广告都在激发你的贪欲，都在引诱你。你看看有些自媒体，他要博取流量，他都要制造对立、冲突、矛盾的。如果他说的这个时没有矛盾，没有对立，他是不会有流量的。所以我们看东西一定要小心一点，那些东西都在助长我们的贪嗔痴慢疑。集体观念
也在助长我们的贪嗔痴慢疑。这个社会告诉你，成功你必须有钱，必须买房，必须买豪车才能体现你的成功。所以这个社会奖罚制度和大众的集体观念，大家一定要小心一点，千万不要觉得这个社会就这样子的，大家都这么认为的，即便大家都这么认为的，也不一定对。你不要认同，要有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不要跟着社会或者大众集体观念去走，要有独立的人格，独立的思考能力。第二，五毒它来自于原生家庭，原生家庭的父母，他本来就是贪嗔痴慢疑很重的人，所以孩子不可能不受影响的。任何一个原生家庭，他的父母都是会影响孩子的。父母很喜欢生气，这小孩也喜欢生气，喜欢发怒。所以一个人要成熟，他一定要摆脱原生家庭对他造成的影响，这个很重要的，并不是说原生家庭不好，要怪罪原生家庭，但原生家庭真的是对人贪嗔痴慢疑这五毒都会起到助长和滋生的作用。很少有家庭有非常良好的那种氛围，非常正派的，非常有修养高的父母。不要认为父母什么都对，他很多地方都不对的，他们有自己的业力，他都有自己的习气。然而有的人到现在还觉得父母都对，我都要听他的。第三，五毒是负面业力催生的，五毒是记忆形成的。你看很多人活到30、40岁还觉得父母都对，你经历的不好的事情，你就会形成那样的信念，相应的信念就在贪嗔痴慢疑里面催生出来了。你要小心自己的记忆，小心社会奖罚制度和集体观念，小心原生家庭的父母，他的那种性格，他对你的教育的培养，对你的认知的培养，灌输植入。还要小心你自己的记忆这个业力，它就是记忆形成的力量。如果你不小心自己的业力，它也会助长你的五毒。有的人他虽然也修行，但他就是无法控制自己的嗔恨，他控制不住，我就是恨他，我就是恨。为什么呀？因为太多的记忆在他脑子里面沉淀出来了，他业力太重了，业障太深了，让他没法去爱别人，所以记忆也是五毒的来源。小心自己的记忆，有不好的记忆一定要去清理，去和解，去把它给治愈掉。第四，五毒是环境圈子熏染出来的。你有什么样的圈子，你这个圈子是狐朋狗友、吃喝嫖赌的这种圈子，它也一定会对你造成这样的影响，让你催生出来这样的五毒的这种心境。所以自己身边的这种朋友圈子也要小心，你接触什么样的人，这个人他就会对你造成磁场的影响。就是因为你在这个圈子里面，生活中很多朋友、亲戚，如果不小心的话，你那个贪嗔痴慢疑你控制不住的。每个人都想说我能控制我的贪嗔痴慢疑，
但是你怎么控制？你不清楚它的源头，你一时把它压下去了。但是你到了那个环境，到那个圈子里面，你又升起来了，你回应你的记忆被你唤醒了，你又升起来了。你看到广告，看到这个社会的奖罚制度是资本家为你制造的各种广告，你那个贪念又起来了。你看到自己的父母，然后唠唠叨叨，你又开始嗔恨了。所以你一定要清楚这五毒它的来源，它的根源在哪？找到了这个根源，你小心一点这几个根源，你就能很好的管理好你这个五毒了。第五毒是小我头脑对立分离的扭曲的思维模式滋生的，就是你的这个念头。你的头脑你也要小心。你说人想修行难不难？层层大网让人不得解脱，不得自由，外面一层一层的网，然后到了内部又一层网，一个不注意，然后贪嗔痴慢疑全部冒出来了，开始造作因果。为啥说这个是小我头脑对立分离的念头滋生的？因为这个人的大脑他喧宾夺主了，因为灵魂不在线，你就把大脑认为是你的主人了。大脑想什么，你就认为是我在想什么，你就认同大脑产生的念头，然后跟着这个念头去造作。大脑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是二元对立的思维模式。二元对立的思维模式就是攻防的思维模式，就是对立和攻防。因为这个大脑它本来就是个工具，它不是那种灵性的东西，它是一个工具的东西，它的目的就是为了保护你。他一定要分亲敌我，一定要算计，一定要攻防。理解他对立和攻防的这种思维模式，他让你产生贪嗔痴慢疑。对你有利的你想贪，我想要这个美女好漂亮啊，我想娶她做老婆，这个房子好漂亮，我想买这个车好漂亮，我想买这个包好漂亮，我想买。小心自己的头脑滋生的念头，不要跟随它，这就是五毒它的来源。五毒的来源很重要，能让你看清自己的贪嗔痴慢疑怎么来的。只要你是用你的头脑去想问题，它一定是对立的，一定是攻防的。那么五毒都有哪些危害呢？第一，五毒会障蔽人的灵魂本体，让你内心不得安宁，外在不得丰盛。五毒就是贪嗔痴慢疑，如果很旺盛，它一定会把那把你的灵魂本体给你障蔽掉，就是障碍遮蔽，你看不到自己的灵魂本体了，你再也活不出那个清净的、快乐的、富有创造力的那个模样了。你看哪个贪心比较重的人，嗔恨心比较重的人，他快乐？没有快乐的。而灵魂本我，它就是一个快乐的一个实相，一个自信，一个本来的样子，它就很快乐，很轻松，很有爱，专注于当下，万事万物都合一，不跟谁闹矛盾，不制造对抗分裂，它是这样一种状态。
但是一旦你的五毒非常旺盛了，那它就会遮蔽你的灵魂本体，让你跟灵魂失去链接，然后内心永远不得安宁。你恨别人，你是不是这个念头在伤害自己？然后内在不得安宁，外在不得丰盛，就是你五毒太盛了，你没法创造更丰盛的这种外在世界了。第二，五毒会引导人造作恶业，会操纵着你造作恶业做坏事。有的人他说我也不想做坏事，但是不知道为啥就做坏事。你看很多监狱的人就控制不了自己了，失控了，头脑失控，然后导致身体失控。比如有的家暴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打他了，失控了，你贪心起来了，他一定会指挥你的身体是不是去抓取。这就是五毒会引导人造作恶业。第三，五毒让人投射吸引，遭遇厄运和困境。五毒它会因为你内心里面全是这种幻灯片，它会投射。我给大家解释一下，为啥有的人老说我为什么老是遇到这种恶心、倒霉的人，倒霉的事，恶心的人，恶心的事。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你内心中贪嗔痴慢疑形成的这种偏见，形成了偏见之后，你会在贪嗔痴慢疑的偏见下去选择相应的人事物出现在你的生活中。举个例子，比如那个孕妇效应，孕妇她走到大街上，她会看到很多孕妇，并不是说她是孕妇，她走到大街上突然间孕妇就增多了，而是因为她是孕妇的身份，她在意这个身份，所以她会留意街上更多的孕妇。或者你开个某个品牌的车，你走到大街上，你会看到更多这个品牌的车，就是你看到的世界，是你有意识的选择的。你会不断的去寻找，去选择那些支持你内心贪嗔痴慢疑的这些偏见的人事物出现。所以你会觉得，我怎么老遇到这种恶心的人，恶心的事，并不是说恶心的人、恶心的事都冲你来了，而是因为你内心里面，因为你已经是个孕妇了，所以你会看到更多孕妇，因为你内心里面已经形成了这种恶心的人、恶心的事，所以你会不断的选择恶心的人、恶心的事来支持你心中的这个观点。所以一定要保持正念，一定要保持正见，不要老是想一些不好的念头、不好的这种偏见，因为你负面念头越多，负面偏见越多，你会投射越多恶心的人、恶心的事，因为是你自己选择的，知道吗？内心正念的话，你就很难遇到。就好像我肚子里怀了个宝宝，他的名字叫正心正念，我看到大街上都是正心正念的人。第四，五毒会对人造成严重的自我局限和束缚，让人失去能量和创造力。你看到的人事物只是你寻找的支持你内心这个证据而已。失去能量和创造力，你贪，你就往外求的话，你就不会关注内心了，你内心的能量、内心的秩序都乱了，荒芜了，没有能量了。
你去光抓取，跟自己的内心能量不匹配，它很快就失去了。你去恨一个人，恨一件事，那这个人好的一面，这个是好的一面，你就看不到了。他本来好的一面，他可以更加的帮助你，让你变得更好，但是你只是因为恨这个人，恨这个事，他好的一面就没法帮你了。你傲慢，我什么都懂，我早都了解了，你就没法吸收他好的东西了，这不就造成自我局限和束缚了，对不对？内心又没有能量，然后又自己自我设限，你就很难发挥你的创造性了。有缘人，现在我们来探讨一下五毒运转的因果链，它是怎样运转的。先说一下贪的因果链。第一，先升起贪念，贪图之后，你这个念头就开始指挥你的身体抓取攀援，害怕得不到。有的人为了升官忐忑不安，夜不能寐，为了谈一笔合同紧张的不行，害怕得不到，他有这个心理。然后你的心神能量开始钻营算计，然后走捷径，走歪门邪道。你看，只要你有贪念，贪念都会着急，都想着走个捷径，我想走个歪门邪道，我想投机倒把，他一定会有这种心思出现的。那为什么有的人使用地沟油、毒奶粉？因为他想赚更多钱，为了赚更多钱，必须得节省成本。那这个时候干嘛？我怎么节省成本啊？我走捷径，我走歪门邪道，对不对？比如有些做工程的，我为了走捷径，我为了夺标，是不是我的贿赂？我得行贿，对不对？这不就造作了吗？造作恶业了，然后你去抓取，因为你是向外求人事物，名利身，金钱也好，名利也好，地位也好，职位也好，你不断的钻营，不断的算计，那你一定会忽略身体，忽视家庭，忽略内心品德修养。比如有的人他是做工程施工的，为了谈一个合同，天天几乎就是喝酒，才30多岁就喝成了肝硬化。你要问他为啥这么喝酒，他说为了谈成合同，为了赚钱。你要问他身体重要还是这点钱重要，他会说没办法，我在这个圈子里面，老叫我不去的话，我就没法生存了，没法混圈子了。你看，又是贪又是圈子，然后家庭天天闹矛盾，因为不回家，半夜11、12点要喝得烂醉。假如说抓取到了这个东西，你就开始被这个东西奴役了。你好不容易赚了好多钱，然后让你买个房子，大部分都是贷款买，然后未来30年或者20年就成了这个房子的奴隶了。还有车，还有其他各种东西，你去追求什么东西，你就被什么东西给奴役。你别想些找了，全款买你也会成为他的奴隶，因为你老惦记着他。你全款买个车，你也惦记着他要保养，各种违章、充电、加油、充电桩、车
车位乱七八糟的，以前是害怕得不到，现在呢又担心失去，对不对？抓取到的时候少，抓不到的时候多。你抓不到的话会怎样？非常痛苦，对不对？要么心灰意冷，要么继续去追逐，去抓取，永远不得安宁，就像一轮子里面跑的那个小仓鼠一样。你说多可怜，被这个社会奖罚制度，被这个圈子，被这种各种各样的习气弄得贪念一直停不下来，让一个人觉醒是很难的。为啥呀？因为层层大网困得死死的，想逃都逃不出来。你看这个因果链，这个链条它一定是这样运作的，只不过是严重不严重的问题。大到贪官，小到这个小老百姓，小商小贩，你看都是这样生活的。你看农民工在工地上打工，给自己的孩子们挣钱买房子，自己过得很可怜。这个就是贪的因果链。下次如果贪心再起的时候，你看看这个因果链，你心里面这个贪都放下了。我再也不想贪了，我只想把我内心的灵魂照顾好，当下过好，活得非常快乐，对众生奉献好，让更多人都变得更好。作为一个卑微的叫醒者，叫醒更多人用更正确的方式活着，而不是活得更痛苦。这个就是贪的因果链，嗔恨的因果链。嗔就是恨，抱怨憎恨那一个人，他生起了嗔恨，他要么伤害自己，要么伤害别人。他生起的嗔恨，他首先是伤害自己，用念头来伤害自己。空转空耗，那个人他远在天边，但是我坐在这里，我使尽恨这个人，用我的念头使劲在伤害我自己，在空转空耗我的心神能量。他远在天边正在吃着火锅，我却在一直恨，是不是在伤害自己？你在屋里恨着，就是在伤害自己。你伤害自己，它导致啥结果？你一直恨，你那个能量一直被消耗，你一直体验那个痛苦，那就会导致你这个情绪精神悲观、抑郁、敏感、易怒、攻击性强、下坠，它就会导致你内在的不正常状态。持续的久了，你身体的气血都为你这个情绪服务了，为你这个嗔恨服务了，那就会导致身体疾病。尤其是这个嗔恨最容易导致身体疾病。那如果说身体出毛病了，或者是慢性的，或者是短期的病，它都会影响心情，影响事业、财富，影响你的关系，影响智慧。这身体一生病，你所有的东西都影响了，对不对？要伤害别人，就是你嗔恨心生起来了之后，你一定要报复他。你不但伤害自己，你还伤害别人。你去报复，去伤害别人，一定会导致反弹，然后就是互相伤害。你看有很多夫妇他就是这样，为什么后来到覆水难收的地步了？就是互相伤害，互相植入负面业力，
互相植入不好的画面，最后覆水难收，怎么都爱不起来了。这就是嗔恨这个东西，它是最不好的一个心，因为它既伤自己，又会伤别人，伤了别人，这个关系就永久的回不去了。再说这个吃的因果链，吃就是迷惑，迷惑无明于迷就是痴，痴呆就是比较蠢。这个痴是五毒里面最基础的一个毒。为啥呢？这个人他一旦不聪明，一旦无明，一旦愚蠢，他就会不停地做错事，不停地被骗。你看很多女生恋爱脑，很多女生恋爱然后被骗的有很多。你看那个互联网上就很多被有家有口的，有老婆有孩子的那些男人骗。为什么呀？就是他在那个关系里面，他已经变得痴呆掉了，傻掉了，只想着这个男人的好，其他的什么都想不出来了。他对人造成的影响是多方面的，大脑管家也不管他了，就是这个无明愚迷状态。他看不清这个世界的本来面目了，看不清人的本来面目了，看不清自己的本来面目了。他会对方方面面造成影响。第一，如果他对自己的身体很无明，很愚迷，就没法好好照顾，他身体健康就出问题。如果他对事业财富没有一个很好的认知，他也创造不了事业财富。如果他对这个情感、亲情感情没有一个很好的智慧，他也处理不好亲情感情。如果对于自己的内心精神情绪方面，他也没有很好的认知，他的精神情志也不会好。就是这个吃，它是一个最基础的一种毒。为啥现在咱们这么重视教育？就是人不能吃，不能愚昧。知道为啥家长都重视小孩的教育？因为你不教育，他就变成很白痴的状态。再说慢的因果链，傲慢心一升起来了，他就失去了好奇心和诚敬心了。我啥都懂，我早就知道，你不过如此。你这种傲慢心有了之后，已经很难有好奇心了，也很难有诚敬心了。你还会对这个人诚敬吗？对这个事诚敬吗？你没有敬畏心了，失去了这种好奇心、诚敬心，然后看不起这个人。这个是瞧不起，是偏见，因为他是偏见，他扭曲了，傲慢心就是扭曲了，所以他看不到别人的好东西了，好东西他都被他选择性忽视掉了，那好东西他看不到了，他也吸收不了了，所以他就自我封闭了，成长得很慢。他自我封闭，自我局限，而且他还会导致什么呢？就导致别人的敌意。你看不起别人，那别人对你就不会有好感，那别人他不可能成为你的助力，他肯定会成为你的阻碍，成为你人生的阻碍。你看不起别人，别人为什么要帮助你？不可能成为你的助力。假如有个人看不起你，你还会帮他吗？你很难帮他。所以这个傲慢心真的是一定要克服的。再说一的因果链，
怀疑心升起，那么就会把人事物都往坏处投射，然后他会无比相信自己的判断，然后就指挥身体进行防范。你怀疑他不好，那你肯定防范着他；你怀疑他对你有预谋，你肯定防范着他，然后他会导致你的大脑空转，然后想象出来的一个画面，然后指挥你的身体进行防范，最后导致真的变成你怀疑的样子。就你怀疑的这个人，最后真的变成你怀疑的样子，他本来不是那个样子的。你让这个世界，让自己的世界产生了更多的敌人和对手，疑心病重，然后处处树敌。这个就是一的因果链。有缘人，看到这里，你是不是迫切想知道怎么样有效地对治自己的五毒呢？接下来我将与你分享一些对付五毒的一些心法。第一就是修不净观。什么叫修不净观呢？就是你想要这个东西，你就想这个东西不好的一面。你比如说，你突然对钱有个贪念，那你就想钱是责任，那你顿时就对钱就产生敬畏了，而不是说一直很贪了。贪钱是责任，你就容易把这个对钱的贪念给压下去，让它自然流淌，这是修不净观。第二就是修行善布施，奉献服务之心，就是你想要的这个东西，它不好的一面你要看到它，同时你想要，那你就修这个行善布施，奉献服务之心。记住一句话，你内心有什么，你就会显化什么，给予什么就会显化什么，这是显化的规律。对治嗔恨心，要告诉自己，伤害我的不是别人，是我的念头，它是他业力的提线木偶，他有他的业力，他有他的命运剧本，他在为我将来承接更大的机会到来而做的准备，他在激活我慈悲和智慧的体验。对治痴，要舍得花时间花钱学习，在修行上，在拜师上，在交友上，在交谈上，上课，在抄写上，在请教，在思考上，在做事上，在这个磨练上。对治慢，第一条，每个人都有值得我学习的爱的表达方式，快乐的方式。第二条，我什么都不懂。你只要说你什么都懂，心里肯定塞满了病毒垃圾。只要说自己什么都不懂，就充满了成绩。第三条，回忆自己的过错。我自己这么多毛病和错误，凭什么对别人傲慢？对质疑，要修不动念，修吃亏是福。只要把你的大脑停下来，不动念，就没办法怀疑了。修至诚至敬，对每个人，疑就是怕吃亏，吃亏才是福。以上就是对治五毒的方法，基本上贪嗔痴慢疑不再滋生了，整个人其实内心里面变得很清净了，很纯净。如果你连自己的贪嗔痴慢疑你都控制不住，它一定会让你陷入各种各样的困境，遭遇各种各样的厄运，遇到投射各种各样的恶心的人、恶心的事、
如果你把这些五毒都给清理干净了，你的外境人事物都简单了。所以最后记住一句话，五毒处处作祟，你要时刻觉察。其实咱们讲那么多，就是让你看清小我五毒的危害的因果链，最后用灵魂本我的神性元素去对治，消灭五毒。五毒是小我的最集中的体现，清理五毒，填充正见，它可以同时进行的。有缘人，感谢你看到最后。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回复一句借五毒修道心，愿你身心自在，福慧双修，圆满安康一生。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随缘加入会员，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随喜转发，传播善知识，功德无量。